这个灯，这个亮度、光度，费劲。就这样吧。这摄像机的它这个逆光啊，它不太好照啊，挺烦的。每次调它自己照后面去了，然后黑乎乎的，那只能把窗帘关了，它就不照后面了，比较烦啊。今天想给你们读一读这个《黄庭经》啊，《黄庭经》，今天先读黄庭的外景玉经。那我这个我就只能用白话来读啊，我没法用那个 Mandarin Pidgin 的语言啊，那没办法，那里面缺音啊，五音不全。我上次说过了，你缺那个闭口音，所以读东西呢没有韵，你装出那个云来没有用的啊，那不叫云所以我今天读这个因为是白话，不知道他那个配音啊，就是字幕能不能正常，这个我不太清楚，做完以後我才知道啊。太上皇庭外景玉經，太上顏居獨七言，解說身形及諸神，石有黃定雅關元，偶有幽曲殿名門，烏級爐間入丹田，玉自聽水骨靈根，審能修之可象頓。黃定中人衣珠衣，關門帽石鴨兩飛，幽曲鴨之高巍巍，丹田之中丁氣微，玉自聽水常生肥，靈根堅固流不衰。中自有時服赤衣，橫雅三端陳所居，中外相舉總歸之，秦路之中光修節，元靈氣管手丁符，急高地丁氣是子。集中有時常衣光，點能見之可不並，橫立象斥一技上，點能手之可模樣，烏級爐間理自上，保守元堅身受興。荒天之中緊蓋堂，丁上雲歸流服裝，心機幽曲流下境，仰點玉柱靈可裝。遮斗不凡無旁，靈台通天臨中野，方天之中之關那，玉皇之中神門路，皆是公地教我者。明堂梯達法海源，真人地擔當五田，三關之中丁氣深，地獄不死修昆侖。關公重樓12級，宮室之中五氣雜，赤情之地中自立，雅有長勝圓谷邑，長生腰趁房中急。喜觀淫欲尊地丁，天田斥責我自生，居地長樓心安寧，推之柔順三kỳ靈，安能無事心太平，相信玉皇神明達，是念太湯不飢渴。域取六丁神女歌，拜地丁路可象活，精室之中神所居，禮身地自無敗污，禮觀五臟是的道，六果修子極殊蘇，虛無時緣鬥之高，物有時緣是不凡，隨公無為身體安，虛無之居體為間，寂寞抗言口不言，多和獨立真人公，點膽無欲又得緣，聽頂香擊玉女團，修得明達道之門。獨島悠遊心獨居，俯仰聲名守虛無，點膽無畏俄斯女，語亦已成正符疏，長生祖是乃非虛。五行三天同根的，三五日氣本其一，隨共知道日月，保育懷諸和地室，地能知之萬事不，地有之子莫失，的欲不死入金室。
七人入日似五斗，天得第三回相守。星光燈推入乃早，玉石落落似五寶。地thì有知而不數，深曉根基引華台。伏丁神地入洞丁，九月之山而定定，中有真人可寫令。內人三神可長生，黑日之五回相合。昆崙之山不為五，百地宮丹成樓。鴨日月處明珠，萬歲朝朝非有期。外本三人不地來，內區三陰可長生。運欲上天魄入遁，還魂反魄鬥時熱。純機極諸孤靈根，欲記金石上元堅。大地元天周乾坤，頂宇飛時戚住丹。天人偶比力奇門，雙起還丹與元團。頂歸引氣之靈根，中有真人根金根。虎急自負開七門，天非之業實此根。周野非之可長斷。仙人鬥士非有神，的丁所之和專人。因很直谷與美，獨直太和陰陽氣。高能不比天將機，成出五臟各有方。心為國主五臟王，手衣懂成氣得行。鬥體將我神明光，周日朝朝夜自數。喝飲將機特寶，經歷六火同茅友。東我丁華奪陰陽，轉陽之陰同於局。常能行之不知老。干之為氣收而象，羅列五臟生三光，石nhập三雕也玉釘。丁酉天地長生斗，我循魂魄在中央。丁日流遁於秋香，立於元嬰暗明堂。通華丁調陰陽，雷電霹靂爭爭聞。有多貌是五七，伏於元門偶天斗。近體之身運地數。丁挺無為神流子，丁上常也開分理。丁酉天斗長生斗，七孔理通不知漏。還個天門偶陰陽，也於喉嚨通神明。歌話該也聽這能，入丁去冤結五形。kỳ成文丹可長生，還個華字懂神丁。立於明堂廣丹田，丁水諸神開明門。通理天斗順靈根，陰陽力波處流星。干氣周運終無端，非之為氣三雕起。上在天門偶孤斗，登日流遁通六腑。對比上也開兩耳，窺視天地頓動地。調和丁華似發似，顏色光澤不復白。也於喉嚨餓落落，諸神相會求相索。也入光宮地華色，引動華貴觀通路。專受心神轉相污，干我諸神得住地。彼神還歸依大家，知於會管通虛無。放養靈根不復好，拜得名門處玉都。守傳萬歲年有餘。彼中之神主中宮，調會五臟力三光。掌入天門及明堂，通理六腑奪五行。金木水火土為王，通理一脈運為丁。都七竅去不平，兩神聽得關玉經。上品元氣覓益人，日月列波爭陰陽。五臟之主神須丁，伏於太陰成奇形。七日兩竅入宏定，烏吸虛無結五形。鏡我筋骨一脈成，廣骨沒見過聽靈。對路也觀tiểu動，內得天之神明光。出於天門入無間，點膽無欲引華境。復直元氣可隨生，反還七門飲太淵。歌我喉嚨歌聽靈，對於陰間結tiểu動。萬於天斗與奇功，復直靈之與玉經。鬥得白多督丹田，沐浴華字生靈根。三副相得開明門，五味皆知全氣運。大斗動動心莫煩，披發行之可長順。五言不語莫妄傳。这个念完了中间可能有些我要剪切一下，这个是读的比较快的版本，看看如果你们觉得不错，那就这样；如果觉得太快了，那下次还可以读一个稍微慢一点的版本，好吧？今天主要是弄这个
黄庭经啊，黄庭外景经先读一遍给你们听听，然后你们可以学啊，跟着学啊，肯定比你们那个 Mandarin 啊 Peking 那种话又唱又顺，你读完以后肯定那个口生干叶啊，好吧？我们今天就聊这么多啊，今天我就不展开聊了，就这样啊，拜拜。